2月27日以“光明无限想象”为主题的凡尔赛宫中国巡展在上海新天地开启。在开幕式的致辞中，法国凡尔赛宫主席凯瑟琳通过视频表示，很遗憾由于疫情的原因不能亲自出席这次展览，也很高兴地看到期待已久的凡尔赛数字展最终能够在中国举办首次巡展。法国驻沪总领事纪伯维表示，这是2021年中法合作的首场盛会，也是两国文化交流的新的里程碑。据主办方上元文化总经理李金辉介绍，本次展览经过近两年的精心策划与准备，汇聚了来自全球七个国家的600多名数字技术和创意专家，以150亿高清像素级的数字视觉科技，完美呈现凡尔赛宫的奢华与浪漫，让游客在近一个小时的参观中感受到17世纪法兰西建筑文化的辉煌气势。本次展览的亮点之一是由谷歌基金会制作的逼真建筑建造过程和数字复原，建筑历史从1624年跨越至今，深度还原了凡尔赛宫的传奇。此外，为了打造沉浸式的观展体验，调香大师弗朗西斯·库克·吉安专门为本次展览调制了一款皇家愉悦的香水，灵感来自于凡尔赛宫的花园植物，以国王路易十四最喜欢的花为基准进行调制，呈现一场闻香识凡尔赛的嗅觉盛宴。本次展览将持续至5月31日，之后将在中国其他8个地方巡展。